等等，反对！等等，反对！反对！等等，反对！反对！等等，反对！吵死了！反对！你想说的是？你想说的是？是的，是吗？首先，2栋楼的距离有50多米。反对！不是的，只要滑索被架设在足够高的位置，地面上的行人便无法。创世金融大厦的高度虽然不及天际贸易中心，却也有120层之高。真正的案发地点在天际贸易中心的101层。想必滑动入侵的起点高度不会比这层差多少。一次发生在至少300米高空的移动，可没有你说的那么引人注目。反对！就算不会被路人关注，但滑索本身要如何设置？架设50多米，足以承受1个人重量的绳索，已经算不上小型工程了。你该不会主张这个超人还带了一支施工队到现场吧？这个我还没……等等，反对！这里就交给我吧。只要设备齐全，准备充分，这样的装置即便只有1个人，也可以快速设置。此人只需使用一把强力的十字弩和绑在绳索头部的倒形铁钩，将绳索从一侧的高楼射向另一侧，就可以实现滑索的安装。一派胡言！辩护方不切实际的假设真是越来越多了。法庭不能根据你们的空想来做出判断。你说的这些工具，在生活中都，就算真有这样一个人，海江田父子仍旧，你们完全是根据答案来拼凑过，现场没有任何。反对！能够证明滑索的证据，看这个。等等，看这个。
看这个。就是他！一派胡言！就是他！反对！